第77集，光影交错，男人的五官轮廓更显立体利落。他低着眼，直勾勾盯着桑稚，睫毛浓密似鸦羽，衬得那双眼深邃，情绪浓如墨。皮肤天生白，却不显病态，在这光线下仿佛正发着光。因为长时间的亲吻，嘴唇像是充了血，红得发艳。这话落下半秒，桑稚脑子随之慢了一拍，他目光有些愣，嘴唇上还带着淡淡的刺疼感，提醒着他这一切都是真的，不是虚幻的。仅仅一瞬间，桑稚就回过神来，心脏也在这一刻像是被人扔了一个巨型炸弹，噼里啪啦炸开。他呼吸瞬间屏住，热气顺着脖子往上涌，不太敢相信自己的耳朵。啊，哥哥，什么？段嘉许没重复，仍盯着他看，面上情绪不明，唇角弧度又向上扬了几分。他抬起手，用手指腹慢慢地蹭着他的下唇，有一下没一下，力道不轻不重，暧昧又带着点隐晦的暗示，让桑稚仅存的一星半点的睡意也顿时荡然无存。虽然知道他说话向来没皮没脸，但是桑稚也没有想过他真的毫无下限。这个老男人怎么这么直白，这么不矜持啊？在这种氛围下，他直接说个行嘛，我也肯定能明白他的意思呀。就算怕我不明白，说上床是不是都显得委婉一点啊？非要这么。桑稚完全不知道该怎么回应，心脏仿佛要撞出身体。在这静谧之中，声音被放大开来，极为清晰。他甚至觉得段嘉许肯定也能听到。我紧张吗？我为什么紧张？他都能说出这种话，我为什么要甘拜下风？我不紧张，我绝不紧张。桑稚做好心理调节，稍稍抬眼，又闻到他身上的酒气，他伸手把他的手扯掉，一本正经道：所以你喝酒是为了壮胆吗？一句话将旖旎的气氛打破。也许没想到他会是这样的反应，段嘉许稍愣，很快笑出声来。他微敛着下颚，胸腔震动着，眼眸带光，笑起来璀璨又夺目。他这个模样让桑稚嘴巴莫名觉得发干，刚刚升起来的渴意在此刻莫名更浓郁了一些，顿时也想起自己出来的目的。哦，我渴，我是出来喝水的。按正常发展，他现在应该已经喝完水，回到床上再次入睡，而不是坐在这里跟他接吻，然后听他直白又厚颜无耻的话。段嘉许笑了半天才停下，他收回手，像是没发声一样，问道：怎么突然醒了？桑稚瞅他，小声说：渴，起来喝水。段嘉许轻嗯了一声，像抱小孩似的把他抱起来，往厨房的方向走。他把桑稚放到琉璃台上，而后从旁边的箱子里拿出一瓶矿泉水，拧开给他。桑稚接过来，慢吞吞地喝着，问道：你怎么喝酒了？心情不好。为什么？觉得对你不好。桑稚咽下嘴里的水，愣愣的：你哪里对我不好了？段嘉许没解释，靠站在琉璃台旁，安静地看着桑稚。你是不是喝醉了？没有。那你怎么莫名说这个？是不是还有别的原因？桑稚把水瓶放到一边，凑过去跟他对视。没有。但我没觉得。说到这儿，桑稚声音停了下来，迟疑地问：是因为我今天跟你说的那些话？段嘉许又不说话了，伸手把他唇角的水渍抹掉。没想到自己说出来之后会影响他的心情，桑稚连忙解释：我说那些不是指责你，我就是想告诉你，你又不知道，而且我之前确实年纪小。不管是以前还是现在，你都对我很好的。段嘉许眸色渐暗，又低下头开始吻他。桑稚下意识扬起脖子承受段嘉许的吻，这次力道比先前温柔，
带着几分缱绻，夹杂着淡淡的酒气。他眼睛未闭，看着他低垂的眼，在此刻才意识到段嘉许从不喝酒，却因为他破了例。桑稚，段嘉许松开他，眼睛里有什么情绪在涌动。他抚着桑稚的脸，半晌才哑声道：我爱你。段嘉许压低声音，似有若无在他耳边说了一句：我不会让你后悔。听到那三个字，桑稚目光一顿，而后缓慢地眨了一下眼。他也无法描述自己此刻的心情，莫名觉得鼻酸，下意识勾住段嘉许脖子，把脸埋进他的胸膛前。段嘉许亲了一下桑稚的耳朵，温柔道：还喝不喝？桑稚摇头。那睡觉吧。段嘉许再度把他抱起来，往主卧室的方向走。小朋友。闻言，桑稚抬头抿了抿唇。你刚刚不是说……嗯？段嘉许体温比平时都烫，桑稚被他抱着也能感觉到他动了情的痕迹。他憋红脸，实在说不出口。就那什么？段嘉许反应过来，看着他，声音里带笑：“唬你的。”哦。段嘉许正想腾出手打开他房间的门时，又听到怀里的人冒出一句：“但我没被吓到。”抓着他衣服的力道收紧，这次桑稚的声音里真切的带了几分紧张，却毫无畏惧：“我没说不行。”段嘉许动作停住，慢慢收回手。段嘉许呼吸渐重，气息喷在他的脖颈处，烫得像是着了火。他闭了闭眼，想拉回自己的理智，却因为他的话转瞬即逝。知道你在说什么？桑稚觉得被他碰触到的地方似乎也烧了起来，他强忍着声音里的颤音，装作镇定自若的样子。我又不是小孩子了。没等他说完，段嘉许仰起头，吻住他的唇，嘴里的话瞬间咽了回去。桑稚睁着眼，因为不知道该怎么做，身体有些僵硬，也因为他的举动，他下意识地往后缩了缩，但又很快往段嘉许的方向靠，动作小心又怯怯，极为生涩地回应着。桑稚不自觉地喘着气，尾音发颤。回房间。段嘉许动作停住，像是在笑，随后非常顺从地抱着他回到了自己的房间。房间还没开灯，只有床头亮着盏小夜灯。桑稚身体落到床上，第一反应就是过去关灯。灯暗灭的同时，桑稚才注意到床头上放着的相框，是段嘉许毕业时他们两个人的合照。下一刻，段嘉许整个人靠过来，身体贴在他后背，在这黑暗里抓住相框，慢条斯理地把它盖上。他的唇停到桑稚的后颈，顺着往下亲，另一只手拉开床头柜下的抽屉，从里面拿了盒东西。窗帘不遮光，借着掉进来的月光，桑稚注意到他的举动，也看清了他手里东西是什么。用最后一丝意识，他没忍住问：你怎么买了？段嘉许轻扯他的衣服，没多久停下，低笑，声音有些沉，很诚实地说：买了很久了，都积灰了。说完，段嘉许抓住桑稚的手，他盯着他，眼睛里情绪半点不掩饰，说话时带着轻轻的喘气声。昏暗又旖旎的房间，黑发狼眼的男人一改平时斯文温和的模样，脸上的笑意莫名显得败类，眉目间全是春意，刻意地勾着人去蹂躏。桑稚甚至有种角色兑换的感觉。段嘉许低下头碰触着他，每个力道都不自觉加重，所有阴暗又残暴的想法在脑子里浮现，却又听到他声音的同时尽数收敛。段嘉许动作缱绻又绵长，极致耐心，他照顾着他的感受，话里带着哄意：别怕。桑稚把脸埋进他颈窝里，在这漫无边境的夜里，狭窄的空间，极近的距离，
所有感觉都瞬间放大。小姑娘细细的呜咽声像是催化剂一样，将她所有面具都撕下，露出最为真实的模样。段嘉许眼角发红，很轻地说了一句，你是我的。渴望和占有欲交缠，在这一瞬间，所有一切都藏不住，弥漫整个室内。不知多久，段嘉许低下头，舔掉她的眼泪，又重复一遍，你是我的。被他折腾好一会儿，桑稚声音都哑了，觉得全身都是汗，黏糊糊的。他想爬起来洗澡，腿又发软，一点劲儿都没有。最后还是段嘉许把他抱到厕所，简单的清理一下。他垂眼，若有所思道，好像是不太节制。桑稚又困又累，全身都酸疼，没心思去听他的话，只想快点收拾干净，快点睡觉。他像个提线木偶一样任他摆布，甚至觉得不自在的精力都没了。很快段嘉许碰了一下，又补充一句，怎么肿了，疼不疼？桑稚困意瞬间没了大半，他深吸一口气，往他的方向踢了一脚，有些恼了，你能不能不要说话啊？段嘉许轻笑起来，往他身上套了件衣服，而后把他抱回房间。室内残存着暧昧的气息还未散去，桑稚不太认床，也懒得计较他为什么把自己抱到这儿来，一沾床就想睡觉。他趴到床上，钻进被窝里，还没躺好，下一刻就被他隔着的被子抱在怀里。段嘉许笑，咱说会儿话。桑稚的声音还带着鼻音，显得含糊不清，明天说，我困。刚把肉体给你，就对我这么冷漠。段嘉许捏捏他的脸，你怎么这么无情啊？桑稚不搭理他，他能感觉到段嘉许似乎还在盯着他，视线极为灼热，可他实在是困，伸出手抱着他，像是在哄段嘉许。段嘉许顺着抓住他的手，再也不吭声。半睡半醒之间，桑稚不太清楚自己究竟是在梦境里，还是真的听到他在说话。当一次畜生，听上去不太真切。沉默几秒，似乎又说了一句脱腔带调的，就不想再当人了。